向射击手游的下一个世代。 Apex 英雄手游会给你答案。作为近两年最流行最火爆的射击 IP 之一， Apex 英雄已经获得了全球上亿玩家的喜爱。如今由 Respawn 原团队合作开发的 Apex 英雄正统手游也即将与广大玩家见面。 Apex 英雄用紧张、刺激且快节奏的战斗体验定义了新时代的战术竞技。在即将呈现的新版本中，清晰的画面将更接近端游的视觉效果，辗转腾挪的身法运用，扎实的射击手感，快速的突击与移动，这些都在 Apex 手游中得到了完美的还原。火力压制性极佳的专注轻机枪，高爆发伤害的獒犬霰弹枪，空投武器和平捍卫者等特色武器，将让玩家的战术竞技体验迈上新的台阶。传奇们作为 Apex 世界的主角，演化出了无数种团队战力。新版本将新增探路者、亡灵、幻象、逆客四位传奇，每一位传奇都有着不同的宿命和人格。而新增终结技将带来更沉浸炫酷的击杀效果，相信每一位玩家都能够在游戏中找到本命传奇。欢迎来到射击手游的新的世代。本次测试需要菲律宾地区谷歌账号提前预约，并获得官方发送的测试邀请方可参与。本期视频 TapTap 将为大家比较 Apex 手机版与 PC 版在帧数、角色、奖励以及手感等方面的异同，相信看完视频你会对 Apex 手机版有一个清晰的认识。手机版的收费模式与 PC 一样，采用免费游玩、外观装饰、道具付费的商业模式。手机版暂时不支持跨平台联机功能，游戏过程中我们发现手机版拥有专属奖励，随着等级的提升，玩家将会获得多种枪械的外观。本次测试中有一个七日任务，每日完成任务即可获得传奇代币、武器外观以及人物外观等奖励。以上两部分奖励内容是 Apex 手游版专属奖励内容，端游版没有此奖励。 Apex 手游版目前的载入画面较端游不同，暂不支持自定义。 PC 版载入游戏时会播放重生的 logo 动画，玩家可将各类游戏内场景图自定义为转场等待画面。目前手游版可以选择八位传奇角色进行游戏，暂时落后于端游的更新进度，具体的角色设计上并没有进行阉割，除了操作方式不太一样，包括技能与人物的动作细节都与原版一致。免费的初始角色是这三位，其他角色的购买方式与端游一致，可以使用免费货币或付费金币两种。武器方面，手游版武器与端游基本没有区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手游版在武器预览页面增加了配件微距特写镜头动画，在手机这种较小的屏幕上采用这种呈现方式，武器的细节一览无余。大家关心的手感问题，手游不像端游那样可以通过键盘、鼠标、手柄进行精确的控制，但提供了微弱的瞄准辅助，让新手也能打中人，所以冲锋枪和喷子等中近距离武器手感顺滑，不过像狙击枪这些就有点难操控了。同时游戏在打药和电池这块也适当降低了门槛，添加了自动使用功能，没打满的话会接着使用已有道具，不用一直点。本次测试的帧数体验过程中基本保持在30帧左右，游戏设置中无法调节画质和帧数，一局游戏下来手机有轻微发烫现象，不过以当前版本移动端的画面表现来说，这种优化已经算得上水准高超了。其他各类设置选项都可以自定义，期待官方后续能做得更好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如果你是一名 Apex 的老玩家，刚上手手游版时可能会不太习惯，因为手游的操作方式和 UI 等内容较 PC 还是有许多不同点。 Apex Legends 游戏总监也表示， Apex 手游版是专门为触摸屏设计的，精简的控制按键和优化使玩家更易于快速上手。当然手游版在其他方面仍然是忠于它的原版，具体细节可以欣赏以下几段游戏战斗画面。如果有什么其他的疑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尽量给予解答。